大家好，我是木山炮。我这个咳嗽呢，不是那种连续性了，就是偶尔呢就会有点小咳嗽，然后呢还有痰，老是想吐痰之类的。反正呢，我一感觉到咳嗽，我就想喝点水，喝点水的话能够缓解得了一点。然后呢，你们看这个水，这个水都结冰了，可想而知昨天晚上有多冷，冷得我都一直睡不着。我这个睡袋实在是太单薄了，我打算今天到那个左贡县城，再买一副那个被子吧，要不然早晚得把我给冷死。我发现每一次我稍微发点视频啊什么什么的，有些喷子呢总是说我又开始装可怜了，又要骗钱了。我就想问一下你，我从横店出来差不多有3个月的时间了吧，我骗谁的钱了？没有哪个大哥给我私信转账的，1毛钱都没有。我就敢这样说，赞赏的话你们也能看得到，也没有多少赞赏，偶尔呢有个30-50块钱，可能已经很多天前了。你们再看一下我的视频播放量有多惨，连5万播放量都没有，都是3-2万的播放量，而且我昨天的总播放量也才只有3万多，你觉得能有几个钱呢？我这一路上花销特别的大，你们也都看到了，买个垃圾桶花了180块钱，而且还没有用处，现在只能够放在车里面备用。前2天在那边每一次住店，我几乎都要花300-500块钱，而且我的收益你们也能看得到。说真的，我的流量还不如在横店的那时候的流量高，我觉得收入也没有在横店我改造小屋的时候收入高吧，只能这样说，信不信随便你们吧。我希望那些黑粉呢不要再攻击我了，我也没赚到钱啊，我也不直播，对不对？我这一路上直播也就赚的钱加起来不到2000块钱，也就是1200来块钱左右吧，最多也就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几乎是不直播的。你说这一点钱连加油费都不够，我今天呢又要给车子加油了，又要好几十块钱。哎呀，我真搞不懂了，为什么我评论区里面有这么多的黑粉呢？哎呦，这个冰快掉了。我现在的想法就是先吃点药，先把这个咳嗽给治好了，然后呢尽快的到达布达拉宫吧。到了那里，如果再有人说我什么骗钱什么之类的，我直接通通拉黑了，一个也不留了，行吧？我现在赶紧起来，不良过来，不要叫了，小不良过来，快点，不良。就是大雪山了，一直延伸到上面。车子的动力不行啊！我现在在东达山，这里的海拔5000多米高，差点把我给整死，这车子也太慢了。
哎呀，油门拿紧了，每个小时只能跑10多公里。是从哪里就跑不动了？还有是在底下都动不了了，在下面就动不了了。就是不是说动不了，就是得一直用脚撑着走，要不然的话呢根本走不动。这个拉哪里？这个，这个，哎，这个也可以，保险杠可以吗？可以，能带着一点助力就行了。这里离那个什么走共不远了吧？总共70多公里吧。还有70多公里啊？60多公里应该。我看地图不是才50多公里吗？40、50。你要去走共吗？对呀，去走共休息一下。哎呀，去医院买点药，有点咳嗽。注意身体啊。没事，可能是有点支气管炎，上气不接下气的。这个狗是你买的吗？还是你带过来的吗？还是狗啊？狗是我带过来的。带过来的吧？哎呀，本来也是能走的，我要下车推就行，但是我咳嗽啊，没有力气。这个高原上面不适合剧烈运动，懂了不？不过休息个1-2天，吃点药就行了。我一直没吃药。不过这个没有影响，因为我每到一个地方都做核酸。做核酸吗？对，肯定的。这个东西不做核酸，你过都过不来嘛，这个。对呀。不做核酸过不来嘛。我们也做嘛，不做也进不来。海拔高了，有点缺氧。我慢慢的走。好的，谢谢啊。你是准备去拉萨吗？对呀。不过，哎呀，我们不走同一条线。我是知道，你不是走那个昌都吗？昌都不过太感谢了。没事，这个东西都是互相帮忙。对。能帮就帮，我也是路上看到的。是。好，慢走啊。你们是真的太佩服你们了。东达山的山顶，海拔5000多米高，我靠，这个雪也太厚了吧！
现在已经到了这个下坡路了。美丽的左贡，欢迎你！好，正式进入左贡。总对我告荒了，请你不要挂念本王。如果有一天我上炮不再更新了，说明我已经病入膏肓了。咩？走开！还给咩？哇，好可爱啊！这只这么小的这个牦牛，嘿嘿，我靠，小布丁想找事情。上面的山也太漂亮了。啊？你可以放在后面，这是后面有放的地方。好嘞。哎呀，垃圾桶就先放在这里。对。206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！我靠，就这样。哎呀，累死了，累死了！在这个人民医院这里看病呢，还得到药店去买这个药，我也不知道什么药。哎呀，买了，你看，买了好几盒药呢。这个呢是在药店买的，花了20多块钱。这是在医院买的，花了30多块钱。哎呀，得多喝水啊！怎么说呢？我这个病，不咳嗽的时候还好，一旦咳嗽吧，就感觉整个人好像被电了一样，很难受。而且还有点上气不接下气的。我今天也没吃饭，刚刚点了一份外卖。
有很多人说我是是装的。不咳嗽的时候还好，一咳嗽就是感觉胃都疼了。不说了。吃饭。看看。不吃饭不行了，不吃饭更严重。我打算先不走那么快了，我已经交了2天的房租了，在这里多休息1天吧，等把这个病养好了再说吧。行吧，老铁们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